各位朋友们好，今天我很荣幸能在这里与大家共同探讨一个既常见又复杂的中医临床主题——咳嗽。咳嗽虽为小疾，却关乎肺气宣肃、脏腑调和，更牵涉外感内伤、寒热虚实。中医对咳嗽的认识源远流长，辨证精细，治疗有序。本次影片将围绕咳嗽的定义、病机辨析、辨证分型、治则治法、预后吊摄等方面进行系统而深入的阐述，旨在为大家提供一个清晰而实用的中医咳嗽诊疗框架。我们不仅要理解咳嗽的表象，更要洞察其背后的病机本质，从整体观念出发，结合天人相应的思想，才能真正做到辨证准确、施治得当。中医强调整体观与辨证论治，咳嗽虽并未在肺，却与全身脏腑功能密切相关。接下来，让我们从咳嗽的基本定义与中医理解开始，逐步深入探讨其时间节律、声音性质、痰象特质，乃至辨证分型与治疗要点。希望透过今天的分享，能帮助大家在临床中更从容地应对各类咳嗽病症，以中医智慧守护患者的呼吸健康。首先，我们需明确咳嗽在中医学中的基本定义。经典中医文献中早有论述，有声无痰谓咳，有痰无声谓嗽。也就是说，咳嗽二字其实包含两种不同的病理表现。咳以声为主，嗽以痰为主，临床上二者常并见，故统称为咳嗽。这一区分并非文字游戏，而是中医辨证的重要切入点。咳多关乎肺气上逆，嗽多关乎痰湿内生，二者病机既有联系又有区别，共同构成咳嗽这一症状的复杂内涵。理解这一点，对于我们后续辨别咳嗽的寒热虚实、外感内伤具有重要意义。咳嗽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状之一，也是人体正气与邪气交争的外在表现。《黄帝内经》云：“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这句话深刻揭示咳嗽虽并未在肺，却与全身脏腑功能状态密切相关。因此，诊治咳嗽不能只见肺不见人，必须从整体观出发，辨明病因、病位、病性、病势，方能施治得当。肺为焦脏，主宣发肃降，一旦外邪侵袭或内伤失调，肺的宣肃功能便会受到影响，气逆而上，发为咳嗽。这正是中医整体观念的生动体现，也为我们治疗复杂咳嗽提供了思路和方向。中医强调天人相应，咳嗽的发生与发展也常与时间节律密切相关。通过观察咳嗽在一天中的轻重变化，我们可以初步判断其病机属性。这种时间辨证法体现了中医因时制宜的思想，也反映了人体阴阳消长与自然界昼夜交替之间的内在联系。白天咳嗽较重，多属外感风寒或风热。白天人体阳气外发，胃气行于体表，此时若感受外邪，正邪交争于肌表，肺气宣发受阻，邪气拥滞于肺，故咳嗽明显。尤其是早晨起床后，阳气开始生发，若肺中有寒邪或热邪郁闭，咳嗽往往更为剧烈。黄昏咳嗽加重，常提示肺燥阴虚。黄昏属金，与肺相应，此时自然界阳气渐收，阴气渐长。若患者素体肺阴不足，或久咳伤及肺经，到了黄昏时分，阴液更显亏虚，虚火内生，上浊肺络，肺湿如润，肃降失常，故而咳嗽加剧。这种咳嗽往往伴有前咳少痰、口咽前燥等症状。夜间平卧后咳嗽加重，多属虚寒或痰饮内停。夜间属阴，人体阳气入里，若肺脾肾阳气不足，水液代谢失常，痰饮内生，上泛于肺，
平卧时，痰饮更易上泛，气机更易上逆，故咳嗽加重。此类咳嗽多见于年老体弱、久病可喘之人。咳嗽的声音高低、清浊、缓急，都是辨证的重要依据。中医闻诊中，听咳嗽声音是一门深厚的学问。不同的声音特质反映了不同的病理机制，如同肺脏在向我们诉说其内在的失衡状态。通过仔细聆听，我们可以捕捉到病机的细微差别，从而为辩证提供有力支持。声音低微无力，多属虚症，如肺气虚、肾不纳气。这类咳嗽往往声音轻微，气息短促，患者常感气不足以吸，咳嗽无力，这是由于正气亏虚，肺肾之气不足，鼓动无力所致。反之，声音洪亮有力，多属实症，如外感风寒、风热袭肺。这类咳嗽声音高亢，咳势较猛，是邪气壅盛、正邪交争激烈的表现。此外，咳声粗浊，肠胃风热或痰热壅肺；咳声重浊，多为痰湿或痰热内蕴；气急声重，多见于风寒束肺，是寒邪外束、肺气郁闭的表现；气急声嘶哑，肠胃风热犯肺或肺热伤津，是热邪灼伤肺经、咽喉湿润的表现；连声作腔，多属风燥伤肺。而轻微短促的咳嗽则常见于肺燥、阴虚或久病肺虚。这些声音特质如同肺的语言，诉说着内在的痰是咳嗽过程中的重要病理产物，其量、色、质、味均具有重要的辩证价值。中医素有痰为百病之母之说，咳嗽与痰的关系尤为密切。观察痰的性状，可以直接了解病邪的性质、脏腑的功能状态以及津液的代谢情况，是中医望诊的重要组成部分。在痰的量方面，痰少或无痰多见于燥热伤津、阴虚火旺或肝火犯肺。这类患者往往咳嗽频繁，但痰量极少，是津液亏耗、痰源不足或火热灼精成痰的表现。痰多易漏，则常见于痰湿蕴肺、痰热郁肺或虚寒水泛。痰量多提示水湿代谢失常，痰浊内生，其中痰白易漏多属痰湿，痰黄易漏多属痰热，痰清稀量多则多属虚寒。在痰的颜色与质地方面，痰白稀薄，多属风寒袭肺，是寒邪克肺、津液不化的典型表现。痰白粘稠，可见于阴虚肺燥或燥热伤津，是津液不足又兼有燥热的表现。痰黄粘稠，多为热邪壅肺，如风热、痰热，是热邪炽盛、炼液胃痰的明证。更需警惕的是，痰中带血，肠胃肺热伤络或阴虚火旺，脓血痰多见于肺痈成脓期，是热毒壅肺、血肉腐化成脓的危重表现。而粉红色泡沫痰则属心肺阳虚水隐淋、心摄肺之危后，需紧急处理。除了痰的量、色、质，痰的味道也是辩证的重要线索。痰有腥臭味，多为肺痈或痰热腐化成脓，气味腥臭是腐败之象，提示热毒深重，血肉腐败。痰味甜，常提示脾湿生痰，甘味入脾，多是脾湿健运，湿浊内生，上泛于肺的表现。痰味咸，多属肾虚水泛，咸味入肾，多是肾阳不足，水湿不化，上泛为痰的表现。这些痰象如同病机的镜子，直观反映体内寒热虚实、痰饮水湿的状态。临证时，我们必须仔细询问，甚至亲自观察，才能为准确辩证提供依据。接下来，在说辩证分型前，我们需要从整体上把握咳嗽的病因病机。咳嗽的病因可分为外感与内伤两大类，二者有明显不同。外感咳嗽
病因多为外感六淫，以风为先导，常加寒热燥，其病机以邪湿为主，六淫犯肺，肺气壅恶，病程属于心病，起病急，病程短，常伴有表症。治疗应疏邪宣肺，忌用收涩。内伤咳嗽，病因多为内邪干肺或脏腑虚损，其病积虚实夹杂，痰火为主要病理因素，病程属于久病，反复发作，并成长，常伴有其他脏腑功能失调表现。治疗应调理脏腑，扶正驱邪，慎用心散耗气之药，正确区分二者是决定治疗方向的关键。下面我们结合具体症行，详细阐述咳嗽的辨证与用药。中医治疗咳嗽，强调辨证论治，即根据不同的症型，采用不同的治法方药。我们首先要掌握外感咳嗽的3种常见症型。第一种是风寒袭肺，其病机为风寒外束，肺气闭郁，宣降失常。患者表现为咳嗽声重、厌痒，痰稀薄色白，常伴恶寒发热，无汗，头痛，鼻塞流清涕，舌苔薄白，脉浮静。治法当疏风散寒，宣肺止咳。方药常用三熬汤和止嗽散加减。三熬汤中麻黄、杏仁、甘草宣肺散寒，止嗽散中桔梗、荆芥、紫菀、百部等化痰止咳。需要提醒的是，风寒咳嗽若早期失治，易入里化热，出现痰黄、口渴等症，此时应随症转方。第二种是风热犯肺，其病机为风热袭表，肺湿侵肃，主症表现为咳嗽频剧，气粗或声嘶，痰黄稠不爽，口渴咽痛，身热恶风，舌红苔薄黄，脉浮数。治法当疏风清热，宣肺化痰。方药常用桑菊饮加减，方中桑叶、菊花疏风清热，杏仁、桔梗宣肺止咳。风热咳嗽易伤津液，治疗中应注意护津，不可过用苦寒。第三种是风燥伤肺，其病机为风燥伤肺，肺湿润泽，主症表现为前咳少痰或无痰，痰少而黏不易瘻出，甚则痰中带血丝，口前咽燥，舌红少津。治法当疏风清肺，润燥止咳。方要选择虚变温凉，温燥用桑杏汤，重在清宣温润；凉燥用杏苏散，重在温散凉燥。风燥咳嗽最易伤及肺阴，治疗应及时，并注意饮食调护。接下来我们探讨更为复杂的内伤咳嗽，其治疗核心在于调理脏腑，扶正驱邪。第一种是痰湿郁肺，其病机为脾湿渐郁，湿聚成痰，上自于肺，主症表现为咳声重浊，痰多色白黏腻或稠厚，晨起或食后尤甚，常伴胸闷顽痞，纳呆乏力，舌苔白腻，脉如滑。治法当健脾燥湿，化痰止咳。方药常用二陈汤和三子养清汤加减。二陈汤燥湿化痰，三子养清汤降气化痰。痰湿咳嗽易反复发作，治疗需耐心，病主患者注意饮食，少食肥甘厚腻。第二种是痰热郁肺，其病机为痰热互结，壅阻肺气，主症表现为咳嗽气息粗促，痰黄稠黏或卡血痰，胸胁胀满，面赤口前，舌红苔黄腻，脉滑数。治法当清热化痰，肃肺止咳。方药常用清津化痰汤加减。痰热咳嗽易伤阴液，治疗中应注意清化痰热而不忘护阴。第三种是肝火犯肺，其病机为肝郁化火，上逆五肺，主症表现为咳嗽振作，痰少至黏如絮条，咳时面赤，饮急胁痛，
口前口苦，情绪波动时加重，舌红苔薄黄，脉弦数。治法当清肝泻火，化痰止咳。方药常用代哈散和黄芩、泻白散加减。肝火咳嗽与情志密切相关，治疗时需配合心理疏导。第4种是肺阴亏耗，其病机为肺阴不足，虚热内浊，肺湿润降，主症表现为前咳声短促，痰少年白或，痰中带血，午后潮热，全红盗汗，口前咽燥，形体消瘦，舌红少苔，脉细数。治法当滋阴润肺，化痰止咳。方药常用沙参麦冬汤加减。肺阴亏虚咳嗽多属慢性过程，治疗需缓缓图之，不可急于求成。咳嗽的预后与病因体质、治疗是否得当密切相关，正确判断预后有助于我们制定合理的治疗计划。外感咳嗽一般并未较浅，病情轻，治疗及时则易愈。由于外邪初犯，正气为虚，若能及时采用疏邪宣肺之法，使邪从表面解，往往可以迅速痊愈。但若失之物质或患者正气素虚，则外感咳嗽也可迁延不愈，甚至变生他症。特别是加湿加燥的外感咳嗽，治疗更为棘手。加湿者，湿性黏滞，易阻气机，使病势缠绵；加燥者，燥易伤津，久则肺阴亏损，转为内伤咳嗽。因此，对于外感咳嗽，我们必须及早治疗，并注意辨别是否兼加湿、燥等邪气，给予相应处理。内伤咳嗽病程较长，反复发作，治疗较为棘手。由于病起于内，涉及脏腑功能失调，正气已伤，故治疗需要一定时间，且易受饮食、情志、气候等因素影响而反复。尤其是老年痰湿咳嗽，易肺脾两伤，痰湿寒化，形成本虚标识的痰饮病。这类患者往往咳嗽痰多，遇寒加重，伴有气短乏力、那差便溏等症状。治疗需健脾温肺、化痰抵饮，并需长期调理。若病久，及肾不纳气，可发展为肺气虚寒、肾不纳气的咳喘病，表现为咳嗽气喘，动则尤甚，畏寒肢冷，腰膝酸软等，愈后较差。治疗需肺肾同治，温阳纳气。咳嗽的转归主要取决于正邪双方的力量对比和治疗是否得当。若正气充足，治疗及时正确，即使病情较重，也可逐渐向愈。若正气已虚，邪气深重或治疗不当，则病情可能加重或迁延不愈，甚至危及生命。因此，在治疗咳嗽时，我们必须时刻关注患者的正气状态，根据正邪消场情况，灵活调整攻补策略。对于虚症明显的患者，即使有邪时，也应慎用攻伐，以免进一步损伤正气。对于实症明显的患者，即使体质较弱，也应果断驱邪，以免邪气留恋，耗伤正气。中医历来强调治胃病、咳嗽的预防调摄尤为重要。首先，增强体质，固护为气，是预防外感咳嗽的关键。这可透过适度锻炼，如太极拳、八段锦以及规律作息、心态平和来实现。其次，治寒温避外邪，是预防外感咳嗽的直接措施。肺为焦脏，易受外邪侵袭，因此要根据气候变化及时增减衣物，避免受凉，在疫病流行时注意防护。对于体质虚弱、易感外邪的人群，可在医生指导下适当服用如玉屏风散等益气固表之品。预防与调摄的第3个要点是饮食有节，清淡位宜。饮食不节，过食生冷、肥甘厚腻、辛辣刺激之物，易损伤脾胃，酿生痰湿，或助热生火，上犯于肺，诱发或加重咳嗽。因此，咳嗽患者应饮食清淡，易消化，多吃蔬菜水果，少食油腻、甜食、辛辣之物，
必须戒烟限酒，同时可根据体质选择食物，如阴虚者宜食梨、百合、银耳以滋阴润肺；痰湿者可食薏苡仁、白扁豆以健脾化湿。第四，调畅情志，避免郁火。对于预防内伤咳嗽，特别是肝火犯、肺型咳嗽至关重要。保持心情舒畅，学会调节情绪，避免长期精神紧张或情绪抑郁，是预防此类咳嗽的关键。第五，及时诊治，防微杜渐。咳嗽初期并未尚浅，及时治疗可迅速痊愈。对于慢性咳嗽也应坚持治疗，定期复诊。对一些特殊咳嗽，如长期刺激性前咳、痰中带血等，应提高警惕，及时检查。咳嗽虽为常见病症，但其病机复杂，涉及外感内伤、脏腑虚实、痰火水湿等多个层面。中医诊治咳嗽，强调整体辨证，因机施治。在临床实践中，我们要时刻牢记辨证论治这一中医精髓，透过辨时间、听声音、查痰象、分表里明虚实，精准把握病机本质。咳嗽的治疗不仅是药物的应用，更是医患之间的合作与信任。作为医者，我们要耐心倾听，细心观察，用心制定方案。作为患者，要信任并配合医生，做好自我调摄。希望本次分享能为大家在临床中诊治咳嗽提供实用的思路与参考。让我们共同努力，以中医智慧护佑肺气清宁，守护呼吸健康。谢谢大家。